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, 我 Stan. 今天我们来看一下最近一周韩国网友们关注的6个消息。 Jennie 跟我约会吧。前几天，自称是 Blackpink Jennie 铁粉的菲律宾网红兼 CEO， 在离 YG 公司几公里的大楼上上架了广告牌。在广告牌上能看到网红穿着西装的样子，并写着：“你是我的理想型，可以跟我一起去吃晚饭，让我成为最幸福的人吗？” 这位网红在自己的Facebook 表示，希望Jennie能回复 yes，自己为了这个广告花费了3500多万的韩币，恶心，保护Jennie，基因公司的人不会这么不知道分寸的，应该就是想炒作不是吗？然后Jennie应该钱比你多，又不是什么犯罪，在我们国家多花点钱后再走吧。 朴규환被警方立案。根据媒体报道，去年12月，为了参加各个朴규션在泰国曼谷的粉丝见面会，前往泰国的朴규환，在当地某餐厅用餐时涉嫌与同行的2名友人吸食大麻。对此，两位友人已承认了所有犯案，警方也已经立案，准备召唤调查朴규환。而在这个报道之后，每周持续进行直播的朴규환，11月3号在 SNS 用英文发问：“大家好，这周不能直播了，大家不要太担心。”朴규환，连你也要这样吗？都看到哥哥的遭遇了，也这样，好厉害。其实说实话，也没有说很惊讶，母亲太可怜了，这家伙们。 朱基魂霸气回复记者：“最近在接受德国杂志采访的演员朱基魂被记者问到，听到亚洲人都长得差不多这句话的话，心情会不好吗？”朱基魂回复：“在我们看来，白人们也长得差不多，只有 Brad Pitt 跟 Tom Cruise 长得不一样。”问那种问题就已经很失礼了，回答的真的太好了。他们好像不知道，其实在我们眼里也不好分辨他们。对对 ，Brad Pitt 跟 Tom Cruise 一定能分辨，可。 重新上架 Kimsono 广告的后果，在风向大变之后，很多厂商重新上架了 Kimsono 的广告。而在大企业 Shibibunga 也宣布重新上架 Kimsono 广告之后，部分网友们就在网上上传自己注销 Shibibunga 账号的截图后，开始煽动大家进行抵制运动。结果在11月1号开始进行的活动 ，Shibibunga 刷新了历代级的销售额，跟去年同一天相比，销售额也增长了 40%， 这才是舆论。自己说抵制后发文，就以为有很多人会跟着抵制吗？其他人都是有脑子的，根本就不是因为谁代言所以成功的，很可能。 只是生意做得好而已啊！不管报道什么样的新闻，因为自尊心就挡住眼睛耳朵。好啊，就继续去黑 Kimsono 吧，反正一点打击都没有。 评价艺人身材长相的所属公司，最近在韩国一个上班族匿名论坛 加Planet，武林娱乐职员们的留言引起了网友们的关注。首先，对于武林娱乐的平均评价分数是1.8，非常低。大部分的职员们觉得公司的优点是上下班时间自由，有餐饮辅助，男女洗手间是分离的。而职员们认为的缺点是上司骂脏话大喊，看到代表的话要行大礼，把职员想成是奴隶，觉得加班是应该的。艺人多，但是职员很少，所以工作量太多，辞职的职员也很多。就算是父母亲的仇人要上班，我也会阻止的。 请不要再评价艺人们的长相跟身材了，都比你们漂亮。平均1分就知道是什么样了。父母亲的仇人也会阻止的公司，其他娱乐公司应该也会有这种评价，但是武林确实是太过分了。 外国人票选最好吃、最难吃的韩国饮食，首先是最好吃的韩国饮食排行：5位卡喱比，4位 chicken， 3位 삼겹살，2位 불고기， 1位 비빔밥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外国人票选最难吃的韩国饮食：5位 된장찌개， 4位 삼밥， 3位 국밥， 2位 냉면， 1位 생선구이。 喜欢皮皮宝，但是不喜欢三宝。汤饭有多好吃啊！西方人对鱼类跟冷面类好像比较陌生。那么大家觉得最好吃以及最难吃的韩式料理是什么呢？好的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눈앞에 반짝이는 푸른 별과 함께 너와 나만이